小宝宝睡觉打鼾如何正确应对？首先，小宝宝打鼾在原理上就是要减轻气流受阻。一部分孩子是慢性鼻炎、过敏性鼻炎导致，也可能是扁桃体、腺样体肥大导致。如果小孩比较肥胖，那么就该注意通过控制饮食和适当运动减轻体重，不仅可以预防打鼾，还有利于其他器官系统的健康。如果睡觉时张口呼吸、憋气、反复惊醒、尿床、多汗、多动等等，早晨起来头痛，容易被激怒或者烦躁。如果已经上学的孩子有上课精神不集中、爱犯困、学习成绩下降等，需要就医治疗了。温馨提示：腺样体和扁桃体的肥大往往会随着年龄自行消退，这个是不用担心的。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谢谢。